是。好，那去旁边。怕夏天吧，对，夏天。还有哪里要喂？其他留着呢，还有哪里要喂？你拿几个起来？发放你这样，你给他吃的很慢的。来，我们小猪选手们也是第一个要先。
是非常感谢大家来到我们的98冠，虽然来到我们冠小条的。好，恭喜我们4号黄色小猪后的麻烦赏起。好，那麻烦给我们好，那目前也就是我们4号黄色小，然后恭喜我们4号黄色小猪这么好看小美。现在下面多加配表达，你可以看然后跳跃上来看，那这边呢不香了，这边跟水开始分的问题了。我们相信的回答的会是他的相信，那么1号红色小羊目前是10分钟。那准备来到你的光的要洗澡好了，那我们这只小羊要出来了，恭喜我们1号黄色小羊获得了本场比赛的冠军。